啊，眉笔啊，一头毛刷的，然后一头这样的，它有棕色的，有黑色的，我一般呢喜欢使棕色的，黑色的也可以啊。就是我们每天啊，反正我每天出门现在就是画一画眉，然后呢画画唇膏，眼影有时候不画了。纹眉甲行，纹好了还行，万一纹坏了就麻烦了。这个眉笔，这个眉笔特好用，它不掉色。它有的眉笔质量不好的吧，你一天到晚上下来，它深一块浅一块的，会掉颜色。细心的人都一根一根的画眉，我就大概齐先这样画一下，这样画一下，然后底下再画一画一三角，然后往里涂。你看，好吧，你看，放在左下角橱窗了啊，这特好使，这眉。